独家直击来看到，台中北区运动中心的健身器材被民众投诉实在是太过老旧，因为几乎每一台都生锈了。民众想要重新调整重量时，这杠片锈蚀到插销根本是插不进去的。跑步机不管是调整速度还是坡度，都会发出刺耳的声音。滑轮下拉机的座椅，民众坐上去还直接变成了摇摇椅。来到健身房运动健身，但得先克服机械障碍。抬不高这个是搬不动吗？使用肩部推举机调整座椅高度，座椅卡卡抬不动，明显晃动，跟着调整重量。插不进去。杠片锈蚀到洞口变形，插销根本插不进去。这椅子太晃了。这会跌下来哦。练完肩部练后背，椅子同样晃到不要，就怕健身到一半，座椅突然向后倒往下坠。就连杠片也同样锈蚀到，让人误以为拉的是土块。太大声了吧！重训完接着跑步有氧燃烧脂肪，调整速度或坡度还会发出摩擦声响，蛮危险的吧？稍微维修一下吧。每次用完回去之后，手筋都会有一个铁锈味，都会怕自己就是随时掉下来，很像在做摇摇马这样。被投诉的是台中北区国民运动中心，市府斥资9亿元打造，2016年完工，是台中第2座启用的运动中心，营运7年，每天应付400人使用，器材磨损严重，却没更新。的确可能之前我们在保养方面做的不够彻底。可移动式的杠片，我们已经先进行汰换，那必须要拆解的部分，那我们再联络厂商。委外也坦承，器材保养上的确有疏漏，但光是体适能中心每年维修费就要30万，经费有限，器材只要还堪用，就得继续撑。预计明年第1季过旧器材就会换新。记者黄志尧，台中采访报道。